今天台股再度量缩，又是一个微量盘，而且今天台股竟然1400档下跌，而且上市柜都是收在今日最低点。台股现在是有危机吗？22000点能不能守住？以及接下来的苹果概念股如何做选股？这几天逆势有表现的是哪些黑马？今天这一集我直接告诉你。解盘开始之前，请先帮我确认有没有订阅、按赞以及加我 LINE， 可以跟我直接1对1互动，解决你的台股操作问题。欢迎收看外上线，我说外资这种法人操作了。非常今天台股持续量缩震荡，而且今天的跌点比昨天还要更多。重点是今天上市跟上柜指数都是收在今天的最低点，开高走低。台股9月份第2天却还是一个微量盘，美股今天晚上到底如何回归，对吧？是一个重点，以及接下来苹果题材、半导体，对吧？国际半导体展的题材、选股策略、选股方向有哪些？今天我一样跟你讲。好，打开节目不要忘记先按赞、分享，继续收看。尽管是这么无聊的盘，各位还是有很多重点跟细节哦。这边来讲，台股在多空两边的一个十字路口上面，你往哪边走？就很重要了，你后面能不能赚到钱？各位这边怎么耕耘，后面就怎么收获。好，台股今天量缩啊，又一个不到2900亿元的一个盘啊，昨天就不到2900，对不对？不计盘后啊，就是1点半收完盘的这个成交量，2900不到，今天又2900不到，各位量缩盘真的怎么样？很无趣嘛，提不起劲嘛。好，指数开平走低啊，对吧？开平走低啊，平盘还算高点啊，对吧？22000点。这边来讲，持续在测试它的一个，对吧？这边的支撑，好，再度量缩下跌0.64%，跌了142点。然后呢，下跌加速，今天是比较多的，所以今天跟昨天一样，跌感都比较重，因为下跌加速啊，都是很明显的多过上涨加速，所以今天跌了800多家，跌800多家，好，量缩。另外，我们来看谁？看贵买，贵买今天跌0.22%，跌幅是差不多的。也下跌600多家，所以今天上市加上柜，各位800多家加600多家，1400多家是下跌的，对吧？在量缩的盘，这种盘面真的是比较罕见，对不对？尤其是连续量缩啊，各位，量缩这个词你已经听到我讲多久了？2个礼拜以上了，所以台股已经连续2个礼拜的量缩了，等不到一个什么利多的发酵点啊！就算是央行年会下来，就算是经济数据下来，就算是鲍尔怎么样放出降息的。一个鸽派声量越来越大，台股好像就起不来，对吧？台股就起不来。好，今天上市跟上柜都是怎么样？开高走低，而且收在当日最低点。当日最低点，对，代表是什么？一个黑 K 啊，对吧？当日最低收盘，柜买这个是什么？加权一样，当日最低收盘，对吧？所以上市跟上柜这两边同样都量缩，同样都收低。各位，很多人在问了嘛，这边到底是黎明前的黑暗，还是暴风雨前的宁静，对不对？一样啊，前面都是宁静，都是黑暗，到底后面是黎明，还是后面是暴风雨？各位差很多嘛。所以我刚刚讲了，站在多空十字路口这边的解盘一样，你慢慢听我讲。来，台币汇率连续3天都是怎么样出量，而且都是走贬，所以近期外资的热钱啊，有一部分是怎么样慢慢的撤出啊，缓缓的撤出。各位，你看连续3天。往上走，台币往上走叫贬值啊，台币贬值啊，代表资金热钱是什么？往海外市场流，对不对？流的虽然不多，你看到这边，因为之前这边强劲升值啊，强劲升值啊。好，那这边来讲，微微的怎么样？台币贬值，热钱部分撤出，而且是量增的。你看这3天的量，很明显都比什么？比之前要多啊，比之前要多啊，对吧？这3天，尤其是什么？上周五，尤其是上周五。好。昨天礼拜一，今天礼拜2，目前热钱是有什么部分回撤的迹象？好，但是重点是什么？外资到底卖什么股票回撤才是重点，对不对？近期外资到底卖哪些股票？其实你会发现，并不是电子股，并不是电子股，反而是谁？金融股跟航运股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近期外资卖最多的指标啊是谁？中信金啊，中信金啊，不包含今天已经卖超连续11天了。
对不对？今天搞不好盘后数据出来又卖，那搞不好12天了。所以目前的中信金是在外资的提款机清单上面哦。自从中信金要介入，对吧？新兴病之后，就是被外资连续卖超了，是吧？11天了，不包含今天了。所以你看这边提款是谁很重要？你提款的是台积电电子股，还是提款金融股？各位差很多吧？差很多哦。所以这边来讲，主要卖超金融股，第一个中信金，第二个谁？长荣啊。为什么是长荣啊？航运股，各位我已经讲过了，航运股它没题材了，也就是说它没有长线支撑运价的题材了。就算是以色列主动发射，对吧？飞弹，对不对？以色列主动发射飞弹，上周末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还有谁？红海危机啊，对，当时红海又跑出来一些海盗，对吧？一些要威胁船只的，各位都没有办法再把运价救起来了。运价已经连续好几周都是什么弱势的，之前有一个反弹，但是你会发现外资在反弹后期开始卖超，开始调节，所以之前就已经很弱了。你看之前航运股、长荣股价，对不对？外资就卖下来了。来，下面是什么？外资的买卖超，你看。外资从7月份、8月份就在卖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反弹的高点又给你卖超，尤其是对昨天你看卖超的张数来到快1万张了，对不对？来到快1万张了，所以昨天长黑 K， 今天收平盘，但是外资来讲逢高到货，逢高到货航运股，对不对？所以航运股之前我讲过了，它没有长线的利多支持，你能做的只是短线的价差，但是你想要长荣回到之前的荣景。各位很难很难哦，金控股外资卖超，航运股外资卖超，所以外资就算把热钱撤出，你也要知道细节，对吧？它到底卖超什么？所以各位，我的节目就这样，不管是今天什么盘对吧？任何一种盘，各位我一样都把最细的东西、最细节的东西一一剖析给各位来看。所以很多预告也好，很多细节你没有注意到的，看我的节目一样，通通都会列在你的眼前所以 LINE 一定要加入。小老鼠 M16868， 对不对？手动搜寻好友加入，或者拿起相机，对不对？应该说拿起手机的相机功能开相机功能，扫这个 QR code， 自动加入，对，加入之后，对吧？传一个贴图告诉我，后面来讲你就会收到我们陆续讯息、资料、表格等等等等好康送给各位。好，今天外资对不对？动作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外资小卖超60亿，对不对？现在60亿都算小了。对吧？都算小了，尤其今天又量缩。好，不过各位，我昨天有没有针对4万口净空单发表我的看法？有吧？你有听到吧？而且昨天很多人留言哦，对，很多人来我的 LINE 上面互动，对不对？我刚刚没有提到我的 LINE 什么是可以互动的，不只是你收到我的表格资料，对，冠军选股都好，是可以互动的，因为我们节目时间有限嘛。如果没有讲到你的股票，你想要问的，你想要问任何一档股票，各位 LINE 上面直接贴给我看。对不对？你就写你的股票名称、张数、均价，我来帮你做持股诊断，对吧？帮你做持股诊断。好，那昨天很多人来问4万口净空单怎么样？到底需不需要担心？我昨天节目就直接直球对决我说什么？我昨天就说，这4万口不是一个急速增加的，对，不是一个急速增加的，那就不用担心。我昨天有没有讲？有对，昨天不是增加不到1000口的净空单吗？我说了，不是增加那种3、4千口的。对，甚至更多的都不用太紧张，它只是增加，对不对？几百口，然后呢，刚好过到4万口门槛，你就要担心，各位，那你就会自己吓自己了。你看今天9月3号礼拜二，4万口马上缩回去啦，各位，那代表什么？我说对啦，我说外资4万口的理由是什么？美股放假，美股放假那美股今天不就要开盘了吗？放假的因素不是过了吗？当然4万口缩回来啦，缩不到4万口剩下37243口。各位，逻辑很重要，逻辑很重要，不要怎么样，看到黑影就开枪。各位，我告诉你，市场上投顾界都好，对，你会看到太多的看到黑影就开枪的见解分析，对吧？评论，各位一大堆对不对？所以都没有搞清楚细节，没有搞清楚逻辑，对不对？所以昨天对吧？讲的是一套，今天又讲另外一套，所以这种很多所以各位，我昨天怎么讲的？我说4万口不是那种急速增加，不用怕。你看今天收回来，
对不对？而且我上礼拜就讲了4万口，接近4万口，那都是为了礼拜一美股劳动节休市啊。你看，对吧？过了之后，今天美股就要开盘啦，马上就收回来了，对，回归正常啊。各位，这就是细节，这就是命中率。我们命中率要高，不是要乱枪打鸟，每天都吓你，各位，那一定会中，它哪一天就会中。但是我要的不是这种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会看到很多分析师都是这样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做最轻松，对不对？这样做最轻松，每天吓你，对不对？哎，提高你的点阅率，你就会想看。然后呢，哎，很多次都不中，只要中一次，哎，它就很准。对，我就不做这种事啊，因为我是外资来的，我们是选股常胜军啊。你看，《工商时报》3连霸，《经济日报》2连霸，准备3连霸。各位，我参加6次拿5座总冠军，我参加6季拿5季总冠军，这个胜率有多高，对吧？你去想一下就知道，这绝对不是乱枪打鸟。各位，我不是来投顾界，各位10几20年拿了5座总冠军，我不是哦，我是来投顾界，各位就3年的时间，短短3年的时间，5季，这是5季哦，4季就1年了，我拿5季总冠军，参加6次而已，这就是我要的胜率，高胜率，命中率，对，一定要高，不是为了出手而出手，不是为了哇，我今天就是要怎么样交易好多笔，哎，我就很强，对，不是这样的，所以观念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我们的逻辑很重要，所以你会发现回到4万口以内很正常，很正常。好，那9月份降息的几率，各位，我昨天口头上有讲嘛，3-7开嘛。今天我拿最新的数据给你看，来，联准会9月18号 FOMC 要召开会议，9月18号要召开会议，对吧？利率决策会议，目前市场上推估认为降1码的几率69%，对吧？没有错吧？69%，降息2码的几率多少？31%，对吧？所以铁定要降息，重点是降息几码，目前一样维持3-7开，对，31跟69一样，对吧？3-7开，所以降息1码的几率目前还是高的，对不对？那什么时候有机会降息2码，或者到底需不需要降息2码？今天应该说本周的经济数据就能够什么去影响到底降息2码能不能提高？因为本周有非农就业，本周有失业率要公布，礼拜五晚上，对不对？礼拜五晚上。所以降息2码有没有机会提高失业率？就业市场到底扎不扎实、稳不稳固，那就很重要了，对不对 ？ISM 制造业指数今天晚上要公布，一样也是联准会，对吧？很重要的数据啊，很重要的数据啊。好，所以降息1码、降息2码都好，降息就是资金利多，就有热钱流入到新兴市场当中，流到亚洲市场当中，那台股当然首选了，对，台股当然首选了。现在台湾供应链。各位，从疫情之后啊，其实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没有台湾是不行的。那从 AI 诞生之后，对不对？从 ChatGPT 诞生之后，大家又更认同了，没有台湾做 AI 真的不行。所以之前是晶片荒，是因为运输的问题，现在不是哦，现在是因为 AI 就是需要先进制程，就是要先进封装，没有台湾真的造不出来，没有这个技术变革。对，美国自己的半导体厂商英特尔都没有办法制造出来，对吧？先进制程的晶片啊，都还是要仰赖什么？我们的台积电嘛。所以台湾在这个降息的过程当中，当然热钱进到亚洲，台湾当然是首选啊，对吧？你看，香港恒生指数已经跌到多少了？因为之前是什么死亡交叉，跟台湾，对吧？台湾是黄金交叉向上，香港是往下走，资金往哪边走？对，那最近大陆市场。也是在低迷啊，其他亚洲市场，对不对？就日本股市表现好一点吧，对吧？4万点以上嘛，但是也拉回来了，对吧？也在怎么震荡当中啊？所以目前资金如果进来，对，那一样是台股受惠啊。所以我现在是在告诉你外资的想法，对，我不是在告诉你我的看法而已，我现在在告诉你外资想法，外资想法就会是下一波资金行情，对，热度在哪边，对吧？价差往哪边转？所以各位，我是外资来的哦，我现在告诉你，我们现在最近听到的看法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的节目对吧，一步步告诉你目前法人在想什么。所以外资超前线，各位，我要带你干嘛？超前外资啊！你要比外资嘛更领先一步。好，所以这边暴风雨前的宁静，对，量缩嘛，是暴风雨还是黎明前的黑暗？各位，这边呢，我觉得不同族群就不同答案。不同族群不同答案，为什么？
我刚刚讲了，如果你是主流族群，各位，那就会是黎明前的黑暗，后面是黎明啊，迎来曙光啊，各位，那如果你手上族群错误，那很有可能在台股后面行情来的时候，资金来的时候，各位对你那个族群弱势的族群、非主流的族群，那很可能是暴风雨，因为资金根本不会进去，反而还会撤出，那撤出股价就不好，股价就往下跌啊，你绩效当然不好嘛，各位，所以族群不同，答案不同，对不对？不是一个答案哦，不是说台股后面要冲26000，你的族群一定就能够有机会上来，各位，你报错股票。选错股票，那一样会是一样的弱势。各位，你打开台塑化，对，你打开任何塑化股，塑化股已经弱多久了？已经弱多久了？是用年算的哦。对，所以台股不管一年当中有起有落，各位，塑化股有在分，台股行情好，台股行情差吗？没有它就一路往下走低，对不对？你以前知道了台塑四宝，对吧？所以大陆经济不好之下，这些股票就往下走，所以都吃不到目前全球市场的利多题材啊。对，利多题材在哪边？当然是半导体产业嘛，所以当然是 AI 嘛。所以各位，你的族群不同，答案不同，答案不同，所以有任何你需要做持股诊断的，一样把握时间的，把握机会，赶快怎么样？来我的 line 啊，来我的 line 啊，赶快做持股诊断喽。好，我刚刚提到了半导体展。本周4号到6号展开嘛，今天是有一些先起跑了，论坛先起跑了。好，第一个矽光子联盟成立，对，由台积电、日月光等等领军带头的，各位，矽光子联盟成立大会，各位，这么多厂商，包含光电、台积电，对，日月光等等厂商，各位，都是目前资金靠拢的热度嘛，所以为什么我们过去能够抓到设备股，抓到光盛，对，抓到什么智胜？等等股票，各位赚到价差，那就是跑在前面的，跑在前面呢。另外 ，COA 设备概念股，各位这个论坛，一样哦，爆满，有没有？所以热度在哪边？大家想要知道的东西，哪些是未来潮流主流，对吧？你看这些东西就能够看得出来，所以这些都是利多。目前台股本周的利多在半导体上面，在什么 COA 先进封装上面，大家想了解的。都爆满超过1000人报名一堂论坛各位，对吧？这个什么主办单位讲的，从来没看过啊。所以目前热度在哪边？各位很明显，一样还是在电子，而且是主流电子。再来，对吧？这个行政院第一次的会议，针对什么经济发展的委员会，刘德音前董事长，台积电前董事长有出席嘛？对吧？所以也是什么，把这些焦点跟目光一样放在半导体上面。所以台股不是没有题材的台股是很多题材，很多利多，你就等着发酵而已啊。所以半导体展是一个，非农就业我刚提过了，礼拜5重要数据。那今天各位就今天就有一个很重要的经济数据就是制造业 PMI 指数。好，所以今天10点钟这个制造业指数会公布，对吧 ？PMI，经理人采购指数会公布，现在一样。对不对？我都没改变，利多具备只欠东风，跟我昨天的注解一样，因为这2天就一样的嘛。对，这2天盘是一模一样的，几乎是一模一样的。对，我不会说，我昨天看法，对吧？是 A， 今天换 B， 各位，然后呢，双头预告，多空都对，没有啊，对吧？我们不做这种事啊，所以目前一样，利多具备只欠东风。那今天要公布的制造业 ISM PMI 指数，来，目前预期多少？47.5，47.5，这个指数越高越好。超过50代表是什么？扩张时期，对，所以这个指数目前预期47.5，是会比前一个月份46.8要更高的。那我认为只要高于47以上，那都会是利多。47以上都可以是利多解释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前一个月份46.8不到47嘛，那目前预期47.5，47以上利多解释，比47.5更高，那又是一个超级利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希望看到。消费型制造业啦、就业市场数据都是比较好的。所以今天9月3号礼拜二，对不对？9月3号礼拜二晚上10点钟，美国就要公布了这个数据，所以很重要4颗星等级哦。好，那当然，对，礼拜4、礼拜5还有重要数据。你这个礼拜有拿到我的周报了，你都很清楚因为我周报都有写对，我周报都有写你看，对，9月2号9月5号、5号、6号都有，这边都帮你写清楚。所以各位，周报下次一定要
趁早来拿，对吧？因为发到昨天礼拜一中午就没了，对，但是啊，发出上千份了，对，搞不好超过2000份了，很多人来拿，所以各位下次请早，下次请早一样，你会同时收到我的什么冠军选股经济日报比赛的。好，那再来，对吧？对，下次请早，对吧？下次请早，那一定要加入，才不会错过我任何的一个好康发送啊。那美股位阶没有改变，对吧？因为昨天美股没开盘嘛，所以我昨天已经讲过了，道琼是在历史新高的位置，纳斯达克是在季线的位置，两边都是一个蓄势待发。所以目前美股股市啊，其实位阶是比台股要更强的，对，现在就等待台股跟上，大盘跟上而已啊，对吧？所以目前的贵买，其实跟谁一样？跟纳斯达克是差不多的，对不对？贵买是比季线高嘛，大盘是比季线低啊，对不对？那道琼又特别强，因为道琼大部分都是非科技股，对不对？道琼是有30只股票啊，30只股票当中有很多是非电族群，对吧？非电族群。好，那辉达我昨天讲过了，辉达至少上礼拜五已经止跌了，然后呢，华尔街大咖都是给出比现在股价更高的目标价，所以华尔街主要投资银行都是看多辉达回升，看多 AI 不变。好，这些昨天讲过了，上个月的月线2600多点，对不对？都是一个洗干净的证明啊。那以及贵买更强，16%下影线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8月份还收涨4.68%，都是一个强势的过程，而且外资反手大买超，买贵买买了比上市买加权还更多啊，对吧？所以中小型股为什么热度够？各位连外资都知道啦，所以我一路跟你讲，对不对？选小不选大，选强不选弱，对吧？乘风破浪抓对节奏，你要抓对节奏哦，抓错节奏，你有可能什么？就算行情好，对不对？就算有标股一大堆，你都抓错方向，选错类型的股票，对，那你就会怎么样？随波逐流啊，对吧？你每次都落后了，不能落后了。好，那很多股票先蹲等待后跳，很多股票买低机会，你要不要把握而已，对吧？所以一样，我们有很多股票，来，今天哪些股票重点？第一个还是瓶盖股啊，对，苹果概念股我已经讲很久了。来，2383台光电为什么要讲它？因为它今天啊成交金额仅次台积电，仅次鸿海，它今天成交金额竟然是对今天台股第3名啊。虽然今天量缩，但是第3名能够挤到前5名的，各位那都是一个很大的成交量。所以今天台光电逆势窜出头，对不对？冲到5字头啊！各位，台光电2383台光电，你应该都很熟悉啊，因为它就是瓶盖股，它就是做铜箔基板的，对吧？你看它 K 线，有没有逆势量增先走高？有啊，之前也是整理啊，8月份也是震荡啊，对，所以4字头回升冲到5字头，逆势量增价扬，热度在哪边？对，在哪边？中小型股，而且选强不选弱，是不是验证？对吧？2383台光电，那上个礼拜我有点名一档股票，你听我广播或者听这个礼拜一的，对不对？宝岛联播网的各位，我都讲同一档股票啊，6274的台药嘛，一样铜箔基板，一样又是瓶盖股。各位，你看它今天股价有没有逆势量增？有没有价格往上走？有啊，涨2.6%，逆势抗跌啊。今天大盘是跌的啊，所以你看它的 K 线一样，股价就是有人气有量嘛，突破季线啊，大盘都没突破季线的，今天、昨天，各位看到什么？近期新高，看到近期新高，所以627是台药啊。另外有没有一些位阶更低的？有啊，就谁？一直讲的2368金像电啊，今天大涨幅度更惊人，对，是前面台药的2倍，今天涨了半根涨停，涨5%上来，对，涨超过5%上来，涨5.2%，是不是载板股？是不是瓶盖股？各位也是啊。所以金像电不只是AI 伺服器的载板，它当然也是苹果概念、消费型电子上面、手机上面的什么载板厂商嘛。你看它的股价，各位有很弱吗？没有很弱啊，只是盘整嘛。对，8月份先跌回来，然后呢，你看这边都在整理区，但是今天先表态咯，今天表态走高量增涨5%，各位那如果后面又上去挑战7月份的前高，对不对？又回到之前的相对高水位，我一点都不会意外啊。2368金像电啊，好，核心控，你看8月中有没有讲？有啊，核心控为什么8月中就点名？对，因为它就曾经在量缩的盘面当中，率先的什么慢慢走强。来，我当天讲完的收盘价35.75，各位，它现在股价多少？3704的核心控，现在股价多少？看到4字头了，你看
8月中我讲在这边呢，股价又回升，对，这边8月初嘛，震荡最多的时候，8月中嘛，你看慢慢回升，慢慢回升，又回到季线之上，各位量增价扬，做网通的 WiFi 6的，各位今天见到40元的回升新高，所以网通也好，瓶盖也好，所以我一路上跟你讲的，赢家就是不断的找机会，因为不管哪种盘面都是充满机会的，对吧？一件事嘛，我讲过很多次啦，资金比你大10倍的，比你大100倍的，比你大1000倍的，他都在找机会了，你怎么会停下脚步嘛？输家找理由，输家找借口，我们不要找理由，不要找借口，持续找机会，持续看机会啊！对，所以我们目前一样，经济日报选股比赛遥遥领先，准备挑战季底拿到3连霸。对，我持续努力，在季底拼下3连霸。各位，这些都是什么？我们过去的成绩，所以欢迎大家来做验证，来做比较。那当然，对不对？近期的股票我们有创历史新高的，对，像元泰赚了66.6%，对，都讲过咯。还有谁？万润昨天出在高点，对，昨天出在高点400块，今天表现也不错，也有390，但是我们出在400块之后，股价昨天是往下跌的，各位，这就是我们的成绩啊！一档股票260进场，400元出场，各位赚多少？赚53.8%，能够赚5成利润的，你要不要赚？你一定要赚，而且我们是领先进场。各位，你看这边还没发动哦，还没发动哦，进场完之后慢慢往上走，260赚到400块，你看53.8%，各位货真价实，有扣讯，进场跟出场都有，对吧？这就是你要的嘛。裕邦也是啊，裕邦今天表现也还不错，昨天走到179，各位也是回升新高，被动元件，对吧？被动元件一样，恭喜我们的价差，你看这边158元进场，158昨天179，各位一张赚2万，对吧？一张赚2万，看你买几张赚多少。所以价差来讲，各位在台股这种量缩盘，有时候中小型股啊，真的嘛会更好赚，因为中小型股在什么？指数拉动之前能够有表现，因为等到指数拉动的时候，资金都会被台积电吸走，都会被全指股吸走。那个时候中小型股反而啊，对吧？你会听到什么垃圾盘，只涨台积电，其他都不涨。那现在反过来啊，台积电不涨，各位那不就是中小型股最好赚的时候吗？对不对？当然是嘛。所以我们近期的绩效表现，各位你都看得到啊，怡特也是啊，股价进场点、恭贺讯息都有啊。你看光怡特这么稳的股票，我们赚27.6%，对，这么稳的股票对，我们最低130元，130元进场啊，对吧？最高点看到历史新高啊，各位20几%，快30%，你要不要赚？要赚，智胜更不得了，2个礼拜时间可以赚4成，你要不要赚？一定要赚吧，2个礼拜赚4成呢。你看这边都有讯息为证，时间为证啊。8月13号，我们175元信心进场，已买进的会员再买，代表我们的信心十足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攻到历史新高250元以上，一张大赚4成以上，各位都是会员拿到的讯息哦，华硕也是哦，都讲过了哦，不仔细讲了，对，不重复讲了，一切都是有凭有据，欢迎来验证冠军的操作。各位，如果今天这种量缩盘，又有人跟你讲他今天涨停板好几根，今天强势股多少档？各位，你去想看看就知道了。今天我们股票在怎么等待？今天什么下跌加速比较多，1400多档下跌。对，我们也在等待，我们没有天天涨停板的，对吧？没有什么天天恭贺会员的。各位你要去想看看，天天恭喜会员，天天涨停板，天天都有标股，都有抓到，每一波都有抓到族群。各位，你想想看真不真实？对不对？我都不行哦，我是实战冠军的，我已经是选股比赛冠军了，我不跟你搞一些什么，黑箱的，对吧？选了20-30档，中了1-2档，对，就拿出来，或者重复再进场，对，每天都进场10几档那种，对吧？你受得了吗？受不了啊！会员也不是这样做的嘛，各位，所以你要去想想看，这2天这种量缩盘，如果还有人嘛，天天都涨停板，天天都什么连续涨停板好几档好几根的，各位你要去想想看，对不对？真实性到底如何？所以各位，我敢拿出来的就是有凭有据，有进场讯息，有恭贺讯息，这种才是什么验证冠军操作。所以就算今天量缩，今天我们没有什么好恭喜的，但是我要跟你讲，后面才是重点，后面才是重点。所以这几天，各位你都可以验证，对不对？我们没有天天恭喜，但什么
你都可以验证这些我讲过的股票是不是有进场过，有恭喜过，股价创新高过。各位，元泰啊，智胜啊，昨天的裕邦啊，昨天的万润我们出场啊，400元啊，出得很漂亮啊，所以胜率高不是每天出手，各位每天都出手10几档，各位这不是你要的，波段大，对，波段大，你看元泰稳稳赚66.6%，主流强 ，Kova 设备概念股2周的智胜让你赚4成，对不对？还没有提到什么万润还没有提到宏硕之前的宏硕，对吧？这才是你要做的实战操作，这才是你需要的。所以冠军选股、私房标股，请跟上。我没有每一档股票都拿在节目上面讲，所以马上跟着进场，马上跟着卡位。打通电话08006688或者叫我们来做询问，赶快跟上下一波最新的操作，因为好的股票绝对是迎来黎明的曙光。这边量缩，等待后跳，赶快行动，不要错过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觉得我的每日解盘资讯非常有用的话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，还有分享给其他亲朋好友哦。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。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